家好，今天的新闻是日本防卫省决定提高在东北灾区服务的自卫队津贴。中新网3月27日电，日本防卫省26日宣布提高派遣到东北灾区服务的自卫队员津贴。据中央社援引日本读卖新闻报道，由于东京电力公司管理的福岛第一核电厂危机尚未解除，任务内容相当危险，加上处理珍害海啸罹难者遗体作业庞大，防卫省决定提高灾害派遣及遗体处理补贴。连续工作2天以上的自卫队员每天可支领1620日元，若工作地区在撤离命令发布范围内有暴露在辐射中的危险，则是1天3240日元。基于处置遗体的自卫队员则是1天1000日元，遗体损伤较严重的则是1天2000日元。再见。